阿云示范，我要做酵母菌的样本给大家看。酵母菌的样本，好，那因为这边不是无菌操作，给大家看的时候，它我用的酵母是这个，是这个。好 ，OK， 好，就反正就是一般便宜的就可以。我们做实验很简单哦。那在这里，这是水，这是一般的水，这是我上次多到的酵母菌。好，刚刚你看是两个镜头哈，跟明星一样，就丢一些进去。好，就这样子。然后搅一搅就好了，没了，就这样子了。因为不是无菌操作，没有那么严苛。我等一下分给我们一组呢，我会给你们一人一个，一组一人一个。好，这边关键动作来了哦。一般拿自己会喷酒精，拿之后呢，要么就戴手套，要么就用丢的。用什么样丢的呢？因为这一整包我们视为无菌的时候，或者不要用手动去污染它的时候，我这边用正常人数这样子。好 ，OK， 再这样子放。要么就戴手套，像我偷懒不戴手套的时候，我会这样子。好，这是小动作哦，就这样子，不要碰它，因为手上可能有其他污染源。好，我今天先弄八个给你们。好，这边再拉起来。好，这就放旁边。好，那这边呢，我就用这个，其实应该排配的门啊，只是说我偷懒用这个。一点点就够了，其实不用多。好 ，OK， 所以呢，这边就盖起来，等一下呢，就让大家用这个使用。你们看，我盖的过程其实很小，尽量不要手指不要碰到它的盖，不要碰到那个可能污染的地方。好。就等一下就给大家这个东西，好，谢谢老大。